据报道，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博尔顿访问乌克兰前对媒体表示，中国企图通过"一带一路"以及各类具有吸引力的投资进行全球经济扩张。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28号表示，中方坚决反对博尔顿抹黑"一带一路"合作的行为。中方对博尔顿先生抹黑"一带一路"合作、挑拨他国关系的行为表示坚决反对，但坦率地讲，我们对此也并不感到意外。与美国一些人奉行美国优先的理念不同，中国同包括乌克兰在内的160多个国家和国际组织开展共建一带一路合作。我们始终坚持共商共建共享原则，不断取得互利共赢成果。我们相信世界上大多数国家能够基于客观事实独立地做出符合自身利益的政治抉择。